快点，涨水了，涨水了，水还特别浑，不保护都难。今天注定是不简单了。有一句话叫涨水鱼，退水虾。你们就不好奇我今天究竟能钓多少鱼吗？找了一个底，水深1.5米左右。不过对于涨水来说，我们就钓边，这个水深也够的。直接搞一份蓝记青春版就开钓，没有太复杂，小拉饵隔起来。刚才观察了一下，好像是有一点点走水啊，不过不影响。还是老规矩，开局先来2个小拉饵。今天鱼竿用了一只3.6米的加钓尼浮模小钢豆，线组搭配1.5配0.8 4号的海西。就这个配置，2斤以内的鱼没压力，有没有人反对？今天我的调漂是调3钓3，正好可以抵抗一下微走水，走太快的话就扛不住。终于见着口了呀！第一条，兄弟们，大胖皮，钓1天了，终于上鱼了。虽然说不是正经鱼，但至少看着口了呀。上午9点多就开始过来钓了，到现在5点半了，钓着了第一条鱼，终于见着口了。只要你不放弃，就不会空军。有了，夜钓第一条，小黄，它的肚子为什么这么鼓啊？就这么大一条，天都黑了，还没钓到真正意义上的破鲑鱼呀！兄弟们，我都要被气笑了，水都又给退下去了，我都还没钓着正经鱼，什么狗屁涨水鱼、退水虾呀！你们猜一下现在几点了？马上快10点了，我就不信钓不着正经鱼了。只要你不收竿，岂能空军？终于来了，马上又天黑了。哇，终于来了，兄弟们，好大的大板鲫啊！看，开了抄网了，抄网了用上了，好大的大板鲫，不放弃，坚持。你看，只要你不收竿，怎么会空军呢？哈哈。大把纯野生的小土鸡啊，值了，太值了！你们知道这条鱼的含金量它有多大吗？就为了我的执念，我就说只要你不收竿，肯定会上鱼的。在一个位置不上鱼只是一时的，这个鱼早晚会路过这儿。好，又来一个，不过这条不大。这条是小鲫，现在是晚窗口。你要是说它特别小吧，也还能接受，但和上一条没法比。我就说吧，这些鱼总不能绝食了吧？早饭不吃，中午不吃，晚饭总得吃吧？哇，好可惜啊，这条应该也不小。不知道什么鱼，没看着，反正肯定小不了。哇，不小！天黑了，又来了。刚才跑一条鱼之后，好久没口了。哎，不大呀。哦，难怪不是正口，不是正口。我说这个漂相就不太正经。你们看，刮到它的手臂了，这个位置。最近大降温对鱼的影响确实还是蛮大的，这些鱼的活性也不高，加上现在天黑了，
水温下降的也很快。又来一个连上了，好起来了，好起来了，嘿嘿。还是小鲫，小鲫。今天晚上我心想的钓个2条我就知足了，这是上天被我感动了吗？坚持了这么久，给我一点小惊喜。漂亮，漂亮，漂亮，嘿嘿，这条可以，勉强合格。看嘛，小小胖胖的。原本想着只是破个龟，但看这情况，要给我来个小保护吗？中，再中，接着中，收。来看看吧，总共就钓了这么多，还不错吧？